看一下这个辣椒。这辣椒有味，有点辣。这个龙江猪脚饭好像是广东那边的吧？不知道那边什么价格。下午5点半了，没想到日华又下早班了，直接约上去菜市场搞点吃的。这不是日华吗？走了，去菜市场了。日华说走这个小巷子，直接到菜市场。日华，你是不是经常来这种小巷子啊？我之前住在楼上的嘛。我说你半夜是不是跑到小巷子来？怎么可能？我之前就从这里上去，住在楼上。出来就是菜市场啊，看一下。菜市场它有里面和外面，外面是一些棚棚，所以说棚棚的话就是冷冷清清的菜市场哦，一个摊位都没有。日华说吃小龙虾，今天卖小龙虾的也在，15一斤。挑那个母的，母的有龙虾蛋。买了3斤多。啊，去买其他的，这个先给他老板处理吧。这个黄鳝白烂了，黄鳝，啊，买点干辣椒啊，等会儿炒料。日华呀，你都有老婆了，不买点这个，补上那么一补嘛。今天卖酸辣粉的不在呀，大鸡腿，大鸡腿，卖酸辣粉的不在，也是没想到的，本来想吃点酸辣粉的，大西瓜，大西瓜。买了3斤小龙虾呀，吃上一吃，喝上一喝。到家了啊，日华又搬了一箱啤水，24支。天天好热，今天应该有35度左右，特别热。直接到这个日华的合景房。其实坐这里，日华这个房子是700一个月嘛，包水电都包了。然后还是合景房，我感觉性价比还是挺可以的，水也比较清澈黄黄的。太热了，先吃点西瓜爽上一爽，吃点冰西瓜，这西瓜颜色好好，就两半，一人一半的。切10个噻，两半太大了呀。可以。可以的，来。哎呀，舒坦，你不舒坦呀？舒坦啊！看一下日皇这边的厨房，厨房是公用的，但是几乎没有人做饭。现在的年轻人，日华也会做饭。今天他说他亲自来做这个麻辣小龙虾，啊，这么大一盆，美滋滋啊！看这个厨房挺大的，啊，采光也好。我来打一下下手啊，剥一下蒜呢。看一下日华的调料还是蛮齐全的，这么多。啊，用盐把这个泡一下，洗干净一点。风味清清。日华说这个辣椒是特辣的，加的那个
中辣的一起。多加一点。多加一点吧。烧油起锅，这个还是个不粘锅，所以说不粘锅的话要用木锅铲或者就是木锅铲或者筷子。日华说他要边喝边炒菜。不喝点儿炒不出来菜。酱油直接倒入小龙虾，然后这个，哎呦，可以啊，这个油温起码有四成。哇，这翻锅很屌很屌。好起锅。备孕。备孕呢。对，起锅备孕上。理由还是要留着。日华准备炒豆瓣酱了啊！我们重庆这边炒菜的，基本上豆瓣酱用的比较多。直接给我倒，发现豆瓣酱里面全是水，这么多。日华炒菜比我用豆瓣酱还要离谱，咋这么多？直接一桶。我靠！用右手拿起了勺子，疯狂的搅拌这个豆瓣酱。这个豆瓣酱看起来好多，肯定吃起来豆瓣味浓。直接又下入葱姜蒜了。炒出它的香味，还是用右手抓的。这个准备放干辣椒了，看日华怎么操作，还是用右手直接倒了进去。哇靠，这一斤辣椒直接搞里头了，把这个辣椒炒香香啊。哇靠，好香。日华端起了小龙虾直接搞了里头，然后要翻锅了啊。哇，这好技术啊，加皮水了啊。哎呦呦呦呦呦呦，准备加几罐，应该是一罐半，两罐，两罐，还有一罐，直接倒两罐。那是你喝过的，这喝过的。放这个不喝的。好，日本拿上了锅盖，准备煮多少分钟？五分钟啊，差不多。你是快人吗？煮这么长？哎呀，又完了。日华说他有秘制调料啊，看一下这个调料怎么样？哎呦，黑黢黢的，还可以啊。还是有一股香味的，闻到了。应该属于辣椒酱一类的吧。哎呦，可以可以可以，这个少放一点了，感觉有点辣。少放一点，来调个味嘛，调个味。再来点。就这样啊，可以吧。然后日华想放老抽，发现老抽不对劲，直接拿了一瓶生抽，准备搞里头。哎，多搞点。好，可以了。可以了。还要放什么？要放一点点盐。盐。麻烦了。够够，哇，这是鸡粉，搞点头搞点头，要想味道好，调料少不了头。这个是胡椒粉，胡椒粉真的香，对吧？没了吗？耗油要不要换？这些啊，那就够了吧。对，差点忘了。还要换耗油？来点耗油。哎呦，这是一点呐，我靠。对呀，都说了呀，我。要想味道好，调料使劲。哦，这样的。对对对。我感觉我要上当了呀。上茶当嘛，绝对味道好。到最后的关头啊，日华终于想起来还要换花椒。发现这个打不开了，怎么办？不要慌。不要慌。淡定。你准备换多少颗？怎么也放个108颗嘛，那我数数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。08颗，搞里头。
准备起锅就起锅。有点重啊，端不起啊。果然是有老婆的人，左手臂力不行了。这个小龙虾已经搞好了，准备开喝了。今天这么好的小龙虾，哎，怎么没有龙虾蛋呢？不会全是搞到公的吧？哎呀，管他的，喝两只。啊，皮水皮水，拿上一拿。看一下日华养的宠物。咦，喵，喵。哎呀，爽！冰皮水，夏天配小龙虾。我这里一块哦，那块还没喝完。尝个吃起来尝味道。看一下日华的手艺怎么样了，我感觉还是挺不错的。看这个。看一下，啊，你先吃右爪，本来就要先吃右爪。哎呦，哎呦，这么难剥，这爪子好实用。哎呦，咋这么难包啊？尝一下啊，嗯，还可以，扣弹扣弹的，麻麻的，辣辣的。我想再加了一点点大蒜来，花椒。龙虾味浓。